蓝湛，你特别好，我喜欢你。嘿嘿，天子笑。哎，问你一谈，当做没看见我行不行？云深不知处进酒，醉加一等。蓝忘机在蓝家可是掌罚的人，你明天等死吧，没谁给你收尸。生前哪管身后事，浪得几日是几日。走，抓山鸡去。仙子，咬他！蓝湛，蓝湛，蓝湛，救命啊！感谢道长救命之恩，道长业力烧上我怎么样？那可不行，你一开口我就笑，我一笑啊，剑就不稳了。说对不起，错不在你。师姐，我想问你一件事。问吧。人为什么会喜欢另一个人？我说的是那种喜欢。你问我这个干什么？你喜欢谁了吗？没有，我不会喜欢任何人的。至少不要太喜欢一个人，这不是自己往自己脖子上套梨栓浆吗？谢谢。你几岁了？三岁了。三岁大了点，一岁吧。我师姐，她配得上世界上最好的人。我们会让我师姐的成亲大礼在100年内人人提起来都叹为观止，赞不绝口，没有人能比得上。我要看着我师姐风风光光的里程。怎么回事？说句话，谁说句话？你真要停啊？哼，我怕你会疯了。你这个畜生，禽兽不如的畜生！师姐。师姐，师姐，师姐，我看不到你，我是来师姐。你不是说你能控制得住吗？你不是说没问题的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控制不住，我控制不住啊。魏婴，修习邪道终归会付出代价，你跟我回云深不知处吧。我做不到。忘机，你心头可是有事，为何一直忧心忡忡？兄长，我想带一人回云深不知处，带回去藏起来，和他不远。我这一生撒谎无数，害人无数，杀父杀兄杀妻杀子杀师杀友，天下的坏事我什么没做过，可我多多没想过要害你。